你不是以为我那天真的醉了吧？那天你一约我，多多就知道你想干嘛。听电话。 枪的事你不用操心，有什么你回来当面跟我说，我等你。 高长，带拳头给我打一场，不用让我。 自己来，谢谢。男人有点伤口才叫 man， 但记住要忌口。知道。人生就像打拳一样，你只会一直躲，怎么能打败对手？要面对他，不要畏惧，要相信你自己，相信别人。我在你身边，你一定走运。知道，道长。 知道就好了。人是一种多疑的动物，你一时迷失，我不会怪你。但是不能再有下次，OK？